好家伙，谁说熊猫界的狐妹子基因是传男不传女的？你以为爱宝乐园宝家族的特产只有反骨和叛逆吗？那你可就大错特错了。因为2026年那个被全网一盼星星盼月亮盼来的小四妹，居然是个天选狐妹子。才刚刚2个月大的小四妹，发育速度就远超3位姐姐同期水平，体重一路狂飙将近5斤，实打实的熊猫界成长学霸，吸收能力在幼崽里堪称天花板。本以为他会复刻姐姐们调皮捣蛋、不服管教的混世魔王路线，谁也没料到这位小奶团子直接解锁了满级撒娇技能，靠着软乎乎的小动作，粘人的小性子把江爷爷、宋爷爷、中方王屏风、奶爸还有妈妈爱宝全部拿捏，成了整个爱宝乐园的团宠天花板。最让人暖心的还要数江爷爷日常进内舍探望母女俩的瞬间。小四妹独自趴在地上歪着小脑袋，慢悠悠琢磨自己的雄生大事，一副岁月静好的慵懒模样。小四妹一听见这熟悉的声音，立马跟装了小马达似的，急急忙忙就循着声儿往前咕涌，那小短腿使不上劲，只能在原地画圈圈，急得哼哼唧唧。江爷爷一看这架势，心都软了，赶紧凑过去。小四妹就像找到了救星，拼命往爷爷身边蹭，最后干脆一头扎进爷爷的手腕里，拿人家当枕头了。这画面把江爷爷拿捏得死死的，笑得满脸褶子都开了花。更离谱的是，小家伙还会听指令，江爷爷逗他翻个身，他就真的扭着圆滚滚的身子打个滚，这互动感简直绝了。粉丝姨姨们都开玩笑说，这怕不是把江爷爷当成亲爹了吧？其实啊，小四妹这狐妹子属性是娘胎里带的，刻在骨子里。早在她毛都还没长齐的时候，就特别爱把小脑袋枕在江爷爷的臂弯里睡觉，搞得江爷爷是彻底沦陷，甚至发展到一边单手抱着她，一边清理卫生的地步是1秒钟都不舍得撒手，对外是撒娇精，对他亲妈爱宝那更是重量级。刚出生那会儿，他就是个行走的嘤嘤怪，只要醒着就要求抱抱，逼得咱们艾女士是走到哪儿叼到哪儿，甚至被逼出了熊猫界独一份的3条腿跛行带娃名场面。都说会哭的孩子有糖吃，小四妹这是把撒娇的精髓给玩明白了，愣是让经验丰富的爱宝带她带到几近崩溃，偏偏又爱得不行。现在就算江爷爷安排爱宝去外场放风，他也是心不在焉的，坐在餐台上啃竹子都像在完成 KPI， 眼神还时不时往内舍通道口瞟，姨们都懂，这心里是惦记着家里那个嗷嗷待哺的小话痨呢。所以爱宝每次出门溜达的时间都不长，着急忙慌炫几口就往家跑，生怕小祖宗又在开演唱会了。这母女关系，爱宝属实是被小四妹拿捏得死死的。不过你以为她只会撒娇卖萌，格局小了。这小家伙还是个行走的音效包，面对江宋2位爷爷和中方专家王屏风奶爸，人家能瞬间切换4种声线，从嘤嘤奶叫到嘎嘎哑叫，再到哞哞牛叫，偶尔还给你来段野狼啊呜，简直是猫界行走的 BGM 音效包。之前王屏风奶爸给他体检，他就特别给面，任由王奶爸在手心里翻来覆去的检查，全程乖巧配合，嘴角还带着一丝丝微笑，把王奶爸的面子给得足足的。可时间一长，小家伙不耐烦了，脾气一上来，张嘴就是嘎嘎的烟嗓鸭叫，那穿透力差点把王奶爸都给整蒙圈了。咱就说这个可盐可甜、乖巧和小脾气自由切换古灵精怪的小四妹，任谁都没办法抵抗这份可爱暴击。除此之外，小四妹的镜头感也是与生俱来的天赋，每次面对镜头都十分从容，不用刻意引导就能摆出乖巧可爱的姿态，妥妥的天生小明星胚子。现在全网姨姨们都在热烈讨论，开启押宝模式，猜测小四妹长大之后的性格走向。一部分人笃定她会延续当下的撒娇狐妹子路线，长成一位温柔甜美的绝世小软妹，靠着超高情商继续征服所有人。还有一部分网友预判，随着慢慢长大，小家伙会出现基因返祖现象，解锁福宝、瑞宝、辉宝同款反骨属性，摇身一变成为爱宝乐园新一代调皮小魔丸。在我看来，小四妹大概率会成长为外甜内野的反差小辣椒。表面是温柔懂事、擅长撒娇卖萌的暖心小宝贝，骨子里藏着宝家族代代相传的叛逆与灵动，既有粘人讨喜的软萌一面，又有不受拘束的小性子。不得不感慨，宝家族每一只熊猫都自带独一无二的闪光点，
也难怪能俘获这么多网友长久的喜爱与守护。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姨姨更看好小四妹哪一种成长路线？不妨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猜想，一起坐等小四妹解锁更多有趣的成长名场面吧。